闭供水开关，关闭空气开关的电源，关闭空气开关 MCB 的电源，拆除进水管和出水管，拆除导管槽盖，打开空气开关盒盖，用梅花螺丝刀拆卸连接空气开关的3条电源线，从空气开关拆除，并从导管槽取出电源线，双手握住热水器下端向上推，取出热水器，保持进出水管朝下，倾斜热水器，尽量排空热水器内的水。进水管口和出水管口盖上端盖，